这行是个连，是吧？做投资不要去定论什么自己的招牌菜，总之你要把那菜做最好，就是你的成功。我觉得炖汤是一个很奥妙的东西，因为它产品抓得好，汤料抓得好，你的火候控制得好，时间观念抓得好，卖一样东西出来是绝对是好。在我们在这个做厨业这行方面，我们汤水占我们的厨业菜式里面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它第一它能带动你的汤汁的鲜甜，最基本的，然后再加这些配料，那一道菜煮出来是非常的很好。一般上就是不需要靠那些什么味精啊太多的东西，比较不一样了。说回这个以前我们做这行，我们拿汤最起码也要6个小时到8个小时，我们要怎么样去要取代这种，就是跟着年代年份，到了2000年，在厂家的精心的在研究之下，现在生产力又要好又要快，又能把这个 cost 方面控制得很好。当然除了加了排这个时候的鲜汤啦、瑶柱汤啦，多种类的演算，使这些厨师们在助厨师们的一辈子里，在外生产力就更加快了。就是我们说这个厨师鲜汤，第一，它把你的生产力加速加快，准确分量统计在一起，这东西容易做。比如说炖一个这个竹笋鸡汤啦，就加厨师鲜汤下多少个水，把配料容纳在里面，然后一炖，炖好了2个小时3个小时出来，一样一样这么鲜。今天所呈现的就是一个厨师鲜鸡汤，特别就在这一点，你可以先煮好一盆的汤，放住那边，就是说它还是永远都是保住到那个味道不会跑。如果我们自己煮的汤稍微火候不注意，大火小火，就是那个汤清还是浓，就缺点在这里，煮过头了反效果了，那个汤就有点骨头的味出来。训练一个厨师之后，我出一个菜单，我要用了什么鸡的话，我说今天我要用这个瑶柱上汤，这个鸡下多少分量，多少这个水，然后蜂蜜了放在蒸笼里面蒸了出来了，卖到它就是十全十美的炖汤，然后能保持它的分量的鲜度。最要紧要让厨师们知道最大的特点是你要怎么去让它用，怎么样让它明白，怎么样去选购加了牌这个瑶柱炖汤，厨师能了解这个用法的制度跟分量，这是没有问题的。